杰伦迷的音乐日好久没玩常。 loop，要不要玩一下？好啊，玩什么？威廉古堡吧。可以啊。先录了最带感的鼓。好，下一个贝斯吧。有点感觉嘞，乱入的贝斯。蛮不错的，玩就玩嘛。应该是乱入的贝斯。旋律钢琴。嗯。第4轨了吗？